啊，今天来到礁溪洗洗衣机，有一只狗一直都有叫。OK， 出发啦，出发开始洗了。今天洗了这一台，上面居然没有型号，W101UN T-Eco 东芝吗？还是什么？来，开始拆。啊，看到这种洗衣机旁边没有螺丝的有没有？旁边没有螺丝的，这边有个洞的，这个就打开，然后这个都可以卡一下、撬一下就可以拿起来了。它的螺丝通常都藏在里面。螺丝转出来。哎，现在遇到一个问题啊，它下面已经生锈卡死了，就先喷 W40，看能不能把它软化。喷一下。下面这个座这边都生锈了，哎，就瞧瞧看，看能不能把它搞出来。好，这一台拆不下来，中间已经卡死了，没办法再搞了。再这样搞下去，我怕会断掉啊。好，里面清洗干净了。OK， 清洗干净，清洗干净了。怎么这样子？